IFA 德国柏林消费电子展今天登场，各家品牌都抢先在展前将新品亮相。 Sony 今年在 IFA 一口气端出了三款智慧型手机，以照相功能持续作为最大卖点。索尼 Xperia XZ1 外观上延续了传统的设计风格，提供大小两种尺寸，外壳为一体成型金属材质，厚度 7.4 毫米，萤幕则采康宁第五代大猩猩玻璃，共有黑色、银色、蓝色及粉色四种颜色选择。技术上 ，Xperia XZ1 显著提升了拍照功能，后置1900万像素照相镜头，融合 MotionEyes 相机技术，每秒可达960帧的速度，随时捕捉细微的动作。不过，这款新机最大的亮点就是加入了 3D 大师功能，透过索尼自己开发的运算方法，可以快速对人体或物体进行 3D 扫描，共有头部扫描、脸部扫描、实物扫描和自由扫描四种模式。扫描之后还可以直接发送到 3D 列印机生成立体肖像，这在当前各大品牌手机中还是独一无二的。三星日前已经先发表新旗舰手机 Galaxy Note 8，除了是 Note 系列中第一款 6.3 寸大萤幕手机，萤幕比例仍沿用 Galaxy S8 和 S8 Plus。LG 和索尼也都抢在今年发表下半年新旗舰机种。随着 IFA 柏林消费电子展开展，各大厂推出各产品线，推出下半年重点新品，加上苹果9月12号的年度发表会，下半年智慧手机市场势必又是一阵厮杀。新唐记者综合报道。